2022的 Whisky Life 还有 Bar Show。三得利型男来了，你们两个要开始开喝了吗？嗨。三得利型男团的二号成员，这杯叫做田野原野芳草，就这一杯。一对牌子。捕获邱大哥，大哥你在喝什么？我在喝 Japanese Harmony， 还有他们的 Blossom。对，2022年版。Blossom 事实上是它的风味里面，它有调进去樱花木，所以是不一样的东西。大哥自己有 podcast， 请大家要关注。酒徒之声，对对对，哎，然后我的美国威士忌全书卖不好，请大家多多关注。大家赶快去买书，赶快去买书。对对对。我也有一本，我也有一本。谢谢邱大哥。好，现在是三得利的品牌大使 Johnny 在介绍。这个是一杯再加生蚝这样子吗？放 IG 那个限动，放了 tag 回公司，然后打 logo 就可以去拉一杯。大家赶快来军病的摊位。DIY。哟，红心芭乐，不错哎，觉得蛮好玩，它喝起来好清爽。我可以访问他吗？请问你的，我访问他，请问你觉得拍摄在哪里？这个不是，嗨。汤伟奇，好美。好。我现在来喝他们的 New Make。为什么会有西装？的一个视觉设计。哦，了解。我们捕捉野生的橡木桶总经理 Jessica Label Fun。这是过雪利桶。威士忌达人们，嗨嗨嗨嗨嗨嗨嗨！不行不行不行，哎，不行！来，你看这摊位转悠，这是伊比利猪，伊比利猪生火腿，还有我们的限量白色 T 恤。哦，这瓶子好可爱。是过雪梨桶的巧克力威士忌。好，来一个。Ken Perry 的衣服好可爱哦。上来玩他们的小游戏，就是两杯300块，然后可以来抽东西。哎，最大奖是什么？最大奖是3公升。Ken Perry 3公升。把这个喝完领奖。大家如果来酒展的话，不要错过。这个是英伟邦 Whisky Life 装的单桶，然后它只有装160瓶。对，没错。它这次也还不错。